开始还有一分钟，请双方队员同时练球，准备入场。我是吴三林，来自重庆南开，今年高三了，在球场上打后卫。初三、高一、高二都根据国家的不同层次的代表队，比如说 U17、U16，包括去年亚洲杯 U18，代表国家参加了世界比赛。吴三林就是南开的核心，有困难的时候他肯定会挺身而出。我叫张茂，我来自重庆南开，现在高三，是一名前锋。他的更多的方面在防守，他非常的文明，因为他手长脚长的，你突破呀进攻这些就给你很大压力。因为我觉得吴湘林把进攻做到了极致，那我一定要当他最好的后盾。我就把他们像自己女儿看，喊我就喊石老爹，就是先给了你苦吃再给你一颗糖的那个人吧。有时候骂他们催着他们，又是老爹着急啊。这是我的第一次奶糕，也是我的最后一次奶糕，我希望也是我们最后一次为男孩拼命打球，为我们自己打球。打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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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叫包信婷，来自重庆巴蜀中学，马上要毕业了，打左侧后卫。我叫吴雨桐，今年16岁，打的是得分后卫。包信婷在我心目中算一个很负责任的队长，姚老师有时候一个人看不过来，他就会时刻关注着我们的训练。他现在是我们队上一个核心的后卫嘛，需要把他们聚成一股绳，我自己就是他们的一个牵引绳。吴雨桐是一个比较踏实的小孩，这次他算我们很大的一个底牌。我是以突破为主的嘛，撕开防守，然后自己突进去，有机会打，没机会分球。重庆的话，现在目前南开在巴蜀之上嘛，在重庆市的成绩其实挺不理想的，主要是被南开压制了这么多年。这次的状态就是整个队伍的状态哈，调整的我觉得还是不是特别理想。训练比较枯燥，然后天气炎热，就有点坚持不下来。跑600，然后跑5个，每一组要达到2分钟，就感觉自己喘不过气。当就是说他们全部被大学录取以后，这1个多月我发现他们就是还是思想上有点松懈，这是我特别不高兴的地方。因为强度太大了，我们高三的几个有点坚持不住。赛前我还停了他们几天，特别是这个几个主力队员的训，我就慢慢拉到我们那个田径场去跑圈。那天的确天气也很热，他们跑了第一组10圈跑下来可能没有达到我的要求。下午的气温更高，他们又没完成，然后我一看这个情况不行，几个全部停训了，我就走了。每天来了以后我也没理他们，我们就天天在田径场上太阳啊，天天在上面走圈，实际上也是让他们好好反省一下。后面是因为我们一个师姐回来嘛，正好姚老师他有点事情，然后就他来带我们训练，然后后面姚老师回来他就让我们打对抗，就自然而然的就回到训练当中了。这个事情他们也来向我道了歉，也给我了台阶下嘛，我也就给他们台阶下。我们没有跟他道歉，就是因为那学姐回来，我也自然接下了这个坎。你作为核心，你作为队长，后面这个阶段就是说没有给我带领的特别好。当时考试嘛，然后打对抗的时候可能有点踩着边角了，肿得跟个猪蹄一样。其实疫情给我们学校对这个比赛的大面积冲击是非常大的，应该是7月底到8月1号我们才开始有针对性的，比如说战术身体。我上场之前可能心里面会有一些顾虑，但是上场之后我就认真的打这场比赛，忘记了自己的脚痛，去跟他们一起奋斗。我在场上有感觉到把我当成重点防守对象，对方一直打进，或者是我们没有成功防守好的时候，我就会特别恼怒，我会更加积极的去防对面那个得分手。
这个对我造成了一些体力上的下滑。在球的逆风局包括顺风局上面，我觉得我差一点领队的能力。虽然我防守很积极很积极，但是我觉得我进攻做得不好。遗憾一是教练没有来看我们比赛，二是我觉得自己没有做好一个队长。我们有点担心教练吧，他是因为饮食不当引起了一些发烧跟感冒，怕影响我们，然后我们是中途决定想要去看他的，他是把我们拒绝掉了，因为怕把我们传染啊什么的。我的耐高结束了，有种舍不得的感觉。每次都是这个时候，我最舍不得这个队伍的是人、球、感情。篮球对我们来说意味着整个青春吧，因为我们把最好的时光奉献给了他，他跟我们的人生息息相关，他也刻画了我们的年岁，一年一年的增长，实力也一层一层的上去了。它是我们人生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我想说，今年的失利并不代表以后，大家还是继续多多支持南开，因为以后的球员我非常相信他们。南开是一个绝对摧不毁的队伍，我们一定会有未来，一定未来可期。在巴蜀这么多年哈，我们也真还没有进入到全国总决赛的赛场去，我们也想。我们一定要拼，把这场球拼下来，赢了他们就进总决赛了。他们的优势就很明显，外线的那个后卫跟大中锋那个六号。我的任务就是防住那个大中锋。对方进攻的时候，首先不让他接球，他有能力也发挥不出来。因为他今天更多的是啥子？他在踢，没法抢。你两个都必须要起抢。主要是弹跳金背到了大中锋，然后我就抢得非常的轻松吧。因为我们这边防守比较好，然后导致我们进攻方面也比较有自信。我看防我的那个还是比较小的，我就觉得我可以打他。第三节上去的时候，我们还是有一点松懈。比分缩小到四分的时候，姚老师马上要了一个暂停。巴蜀中学请求暂停。最大的两个功臣肯定是谭尼金跟周越，因为他们把重点人物防住了。而且也没有造成他们自己的犯规呀。今天谈的就是你不管你得不得分，你今天是成功的，我跟你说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我第一点。记对方的犯规和我们的对犯规，这上三次我就说了，谁对着他谁就要打，谁就要往里面去攻，来造成他的犯规。吴玉彤往里面突吧，因为他速度这些很快吧，然后他们防不到，只有犯规。第一个是九号线下，一直在打他嘛，这个点，然后第三局就下去了。第二个十二号线下，第三个是那个六号线下，就三个主力全部最后罚下场。然后那个时候呢，我想我们赢定了。
我们终于赢了，我们终于可以进总决赛了。呀，哇塞，开心惨了。打得好，打得可以。我们这届真的不留遗憾，开心。巴蜀中学的全体成员登场。我的训练场上队员们都觉得我从来没有笑，能看到教练一个笑的话，他们也觉得很高兴。对于高中生涯，我最舍不得的就是巴蜀球队吧，还有姚老师。高一高二的时候，自己的心智也还不很成熟，打球也不是很成熟，然后他都给了我很大的支持，感觉还是有点舍不得。觉得这个孩子虽然跟我四年，但是基本上是没有犯过什么队规啊什么大的问题。我觉得我很感谢他，我没有说我觉得对他不好啊，然后我希望我在他的心里留下的是好的印象，但他可能觉得我变了呀，我怎么的。其实我一直都是挺感谢他的，特别是这几个老队员，我准备私下找他们再谈一谈心，我们争取到这个决赛机会吧，我们希望能够打好每一场球。我觉得我应该还是站出来把高三那几个说一说，然后说最后一次就不要扯拐了，就努力训练，不要留下遗憾。然后面对更强大的对手的时候，就第一个自信，不要怕，拼。学姐没有离开了是一个很伤感的，但是你又不得不去承担的一个心情。他明年就是球队的核心了，也是领袖了，高三明年就全靠他了。马上我们也要成为高三的学姐，就要顶起这片天。我从他们身上学到了第一个，打球认真训练努力；第二个，听姚老师的话，不要给姚老师造成太多的负担；第三个，就是打比赛的时候一定要敢于担当，有责任，然后爱护下面的小妹妹。我希望吴雨桐同学能够成为一个领袖的人物，把巴蜀女篮这个作风带领大家一起传承下去。莫担心，你们走了我们还在。我现在还有这么一个心愿，就是说能有哪个队员能够穿上国字号衣服的这个球员，希望他们再接再厉吧，为自己的目标继续努力。